假设参数里面有100分的话，100分理论上应该是最高分嘛，对不对？结果各位排出来结果，如果把它执行起来，啊，各位可以发现，最啊，这我要改，这边哈，哎呀 ，ux 啊，那特别注意啊，读进来这个 ux 它是一个什么呢？它是一个自串阵列，啊 ，ux。OK， 所以呢，输出的之后的结果啊，你会发现最低分居然是100分，啊，为什么呢？因为以字串来排序的话，哈，基本上它排完序之后，哈，在这个地方，哈，它会把它认定是什么呢？认定是一个字串，所以读进来的话，它都是字串，所以等到 array sort 把它排到这边跑完，哈，跑完这边跑完之后的话，再做排序，啊，排序完之后，哎，有 array sort。这个已经排完，对不对？那理论上应该是由最就是小到大，对不对？可是各位可以看到有没有这个地方的排序啊？它会按照，你会发现这地方它会按照什么？它会按照前面的这个字来排序，所以前面的字100分它是一嘛，对，一就排在最前面，然后再来就3、5、6、9，所以9也就是100分，它变成它是什么？它变成最前面的。所以也就是说，问题出在哪？问题是出在就是这个阵列啊，这个阵列它是一个自串阵列。那如果说我今天要更精确的话，应该写的方法不能这样子，就是读进来之后的话，要怎么样呢？把它转换为什么呢？转换为一个所谓的那个整数阵列啊。如果说我们今天的话呢，是需要一个整数的话，那我这个地方哈，就可以把这一段原来是 for 的那个 for each 的。这一个回圈我把它改一下，我把它改成什么呢？改成下面这个，好，又改回不是 for each 的，那主要是在这个地方哦，我建立了一个，在上面我建立一个这个，就是建立一个一个 int 哈，整数的一个阵列，那这个阵列叫 data 好了哈，这个配合我们前面那个泡沫排序法的那个阵列名称，然后呢它的长度的话呢，就是我们来自于 args 它的长度，看一下它有几个参数就几个。那这个回圈里面的话，就是跑的过程当中顺便怎么样呢？顺便取得这个参数里面的值，也就是跑这个自串阵列第一个的话，它就顺便怎么样呢？把它转型之后啊，丢到 data 里面的同样一个对应的那个位置里面去。那这个地方的话，我就先把这个。这个阵列有没有先丢给这个数值阵列，把它转换嘛，所以这边会有个转型，转型之后一样判断是不是及格，如果及格的话呢，就把这个及格的分数做加总，好，再来做平均 ，OK， 主要是把上面部分稍微做修改，里面增加就是说呢，增加了一个是这个宣告，好，有没有？然后再增加一个转型。啊，转型，那底下没有变啊，主要就是这个，因为这个回圈你不要跑两次嘛，顺便一起啊做判断，顺便转型。那转型之后的话呢，接下来你再来排序应该就不会有问题了啊。所以这边的话，基本上我们输出，那输出的时候呢，这个 args 就要把它改成 data， 好 data， 然后这边输出的话也是 data， 也就是说呢，转型完毕之后呢，我们来试试看哦。array sort 这边 sort 的话也是 data 哦 ，data OK 好，就不是针对那个 arg 参数里面去做排序的话，那你会发现最高分就100分，最低分就33分，因为它不是把它当成一个字串排序啊，这个也很容易，很容易搞混，因为很习惯哦，那个字串进来，反正排序就好了。OK， 那这个部分是第一个，就是说，请各位把回圈稍微改一下，好、哦。我刚刚给各位的是 for each 的方式，那里面没有转型，所以第一个把它转型之后再重新排序，对不对？第二个的话呢，前面我们有教过各位有一个泡沫排序法，那泡沫排序法的这个范例题应该在6之6之2啊，后面加一个之2的，就是说再把它改为类别这个类别的方法。那这个类别的方法有时候很方便，就是你写完之后哈，其实基本上呢可以原封不动的把它拿来参考。那当然也有人把它写成一个类别里面的一个方法啦，只是说你要在 import 去使用它。可是如果说我们还没学到如何建立物件的时候呢，我们就直接怎么样，把这一段程式码复制之后怎么样，你就把它直接 call 到这里面。假设我今天要拿它来怎么样呢？改
不要用 array sort， 我自己要写一个这个泡沫排序法的话，那其实也非常简单，就是把前面的这一段程式有没有，把它直接引用进来，好，放进来，把它贴到这里面来，好，那这个当然后面我们会讲物件使用的方式，你可以再用去使用别人的物件，也许这一段方法是在这个类别里面，我们也可以 import 这个类别，有没有 import 这个类别的这个方法，你也可以去存取得到它，好，那如果还没讲到的话呢，我们就先把这一段程式码贴上来，那要使用它也非常简单，它的名称叫这个哈 bubble， 然后呢我们就直接把原来的 array source 把它怎么样，把它注解掉，然后在这边的话呢，我再输入一个这个哈，这个 bubble 的这个后面也是一样，需要传一个 data 的一个阵列，那这个阵列的话呢，必须要是整数，好，所以是一个整数形态的一个阵列，它其实没有 return 值，是一个 void， 那如果说当然你要有一个 return 值，你也可以怎么样 return 一个什么 return 一个阵列，也是一个整数阵列回来也是 OK 的。那这边的话呢，我们是 void 没有回传值，它等于是帮我们排完了之后就完成排序，那执行出来的结果理论上应该也是一样 ,133。不过呢我们就不是用 array sort 来排，而是用我们自己写的泡沫排序法来排序。好，那这个部分顺便复习一下类别方法。那类别方法拿它来使用直接就可以完成。好，所以这个地方请各位齁再把这个部分稍微改一下，就是刚刚讲过的部分再加一个泡沫排序法。OK， 好，画面再还给各位一下齁。那这个话这个部分的等于是复习齁，那稍微复杂一些些，那我也把刚刚这个画面也把它拍照放上去了，各位可以参考一下齁。